欢迎大家收看社会社媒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：密集恐惧症，数百只黑鸟攻陷停车场，奇异景象报，韩国扫黄扫成东亚第一色情大国，色情业就差申遗了。青海6人奸淫不满14周岁幼女，法院判了。国道金剑野生东北虎深夜慢跑，司机目击吓坏。杭州男子患癌，一查发现全家5口全感染，这些习惯赶紧改。请大家收看密集恐惧症，数百只黑鸟攻陷停车场，奇异景象报，自由时报。这个奇特的景象引起了人们的关注，许多人纷纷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这个视频和照片。大尾鹩哥是一种常见的鸟类，它们通常生活在城市或城市附近的开放空地上。它们喜欢聚集在一起，形成大规模的群体，这可能是为了保护自己免受捕食者的威胁。这种鸟类也喜欢在停车场附近寻找食物，因为停车场通常有许多垃圾和食物残渣可供它们觅食。尽管这个景象看起来很壮观，但大尾鹩哥并不会对人类造成任何威胁。韩国扫黄扫成东亚第一色情大国，色情业就差申遗了。社交媒体，韩国的色情产业和对女性的剥削问题一直被低估，而事实上，韩国在色情消费和女性自杀率方面都位居世界第一。尽管日本的色情产业是合法的，但韩国的色情产业业绩远远超过日本，每年的性交易额已经超过100亿美元。韩国的色情业已经成为了该国的一项非法且蓬勃发展的产业。然而，这一切的繁荣是建立在女性的身体上的。韩国女性一直在为国家的经济繁荣做出牺牲。然而，这种剥削和压迫的结果是，韩国的性别平等指数排名垫底，女性的自杀率居高不下。尽管韩国政府已经进行了多年的扫黄行动，但色情业仍然在韩国蓬勃发展。韩国的色情业发展迅猛，不仅仅是因为色情业本身的蓬勃发展，还因为韩国的社会文化和价值观对色情业的支持。在韩国，男性普遍认为只有和合作伙伴一起买春才能建立起信任，许多企业甚至将买春列为企业文化。韩国的头部企业每年在性娱乐方面的固定支出高达15亿美元。官方数据显示，全国从事色情业的女性可能超过50万人，这意味着每25个女性中就有1人从事色情业。韩国的色情业已经深入到社交文化中，成为了社会的一部分。然而，这种繁荣的背后隐藏着韩国女性的悲哀和痛苦。尽管韩国政府多次进行了扫黄行动，但色情业仍然在韩国蓬勃发展。韩国的色情业不断推陈出新，出现了各种各样的色情场所，如玻璃房、kiss 屋、休闲屋等。市面上每年新增的色情场所多达1500多间。韩国的色情业已经成为了该国经济的一部分，为国民生产总值贡献了近4%。然而，韩国的色情业并没有被真正扫黄，只是在不断的变换形式和方式。韩国色情业的蓬勃发展导致了许多见不得光的阴案，如偷拍、性虐待、儿童色情等。这些恶行在韩国遍地都是，但犯罪嫌疑人的获刑率却不足3%。韩国的色情业不仅剥削了女性，也给整个社会带来了深重的伤害。青海6人奸淫不满14周岁幼女，法院判了。社交媒体，青海海北中院近日公开宣判了一起侵害未成年人案件，6名被告人分别被判处4年10个月到11年8个月不等的刑罚。法院查明，这6人在2022年7月至8月期间，为满足自己的私欲，对不满14周岁的幼女进行了奸淫行为。法院认为，这6人的行为构成了强奸罪，由于他们在同一时间、同一地点对被害人实施了奸淫行为，属于2人以上的轮奸，犯罪动机卑劣，情节严重，对社会造成了恶劣的影响。法院还表示，侵害未成年人犯罪严重危害未成年人的身心健康，挑战社会伦理道德底线。人民法院始终坚持对侵害未成年人犯罪的零容忍立场，坚决依法严惩。同时，呼吁全社会加强对未成年人健康成长的关爱与保护，共同普及相关防范知识和法律知识，为未成年人提供良好的法治环境。国道金剑野生东北虎深夜慢跑，司机目击吓坏。社交媒体，
吉林省珲春市和延边州国道相继出现东北虎的目击事件，引起了民众的恐慌。1月4日凌晨，一只带有血迹的东北虎出现在矿区附近，而1月6日晚间，又有民众在国道上发现了一只东北虎，它独自在路中央慢跑的画面引起了不少恐慌。目击民众将视频上传到微博上，并标示了东北虎的位置，提醒大家要注意安全。网友们看完视频后纷纷留言表示担忧，并希望东北虎能够找到更好的栖息地。事实上，这已经是吉林省今年第2次发现东北虎的身影了。去年11月也曾发现过一次，但不确定是否同一只东北虎。这些目击事件反映出吉林省的生态环境可能得到了改善，东北虎的数量有所增加。然而，东北虎的出现也引起了人们对于自身安全的担忧。东北虎是一种濒危物种，它们通常生活在草地和森林中，但如果它们靠近人类居住区域，就可能会发生冲突。因此，相关部门需要采取措施，确保东北虎和人类能够和平共处。总的来说，吉林省连续出现东北虎的目击事件，引起了民众的恐慌。虽然这反映了生态环境的改善，但也需要相关部门加强管理，确保人类和东北虎的安全。杭州男子患癌，一查发现全家5口全感染，这些习惯赶紧改。社交媒体，幽门螺杆菌感染是一种常见的胃部感染，可导致胃炎、消化性溃疡和胃癌等疾病。幸运的是，幽门螺杆菌感染是可以治疗的，通常通过抗生素和其他药物来消除细菌。然而，由于该菌具有高度传染性，一家人同时感染的情况也并不罕见。这起案例再次提醒人们要重视胃部健康和定期体检，特别是对于有胃部不适症状和家族胃癌史的人群。早期发现和治疗幽门螺杆菌感染，可以有效预防胃部疾病的发生，并保护家人的健康。此外，幽门螺杆菌感染的传播途径包括食物、水源和接触感染者的唾液等。因此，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，避免与感染者共用餐具和口杯，注意饮食卫生，选择可靠的饮食和饮水来源，也是预防幽门螺杆菌感染的重要措施。总之，胃癌和幽门螺杆菌感染是一对紧密相关的问题，需要引起人们的重视。通过加强健康教育和定期体检，我们可以早期发现和治疗幽门螺杆菌感染，以预防胃癌的发生，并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。最惨婚礼，新人遭承包商放鸽子，1000人自助餐落空，新娘急下厨。社交媒体，马来西亚一对新人在婚前通过社交平台订购婚礼套餐服务，包括婚纱、设备和自助餐等。然而，在婚礼当天，婚礼承包商没有出现，也没有提供预定的服务，新人只能自己准备食物，并向宾客道歉。他们报警，并在社交媒体上揭露了这家婚礼公司的骗局。警方已经展开调查，以获得更多证据。穿大鹅危险，大鹅外套频曝被抢，有人还因此丧命。社交媒体，近期在英国发生了多起 Canada Goose 外套被抢的事件，引起了广泛关注。这些事件不仅令人担忧，而且显示出一种令人不安的趋势，即一些人将 Canada Goose 外套作为攻击目标。这些抢劫很可能是有计划的，由团伙精心策划，目的是获取利润和社交媒体上的认可。专家警告说，这些抢劫不仅仅是对衣物的盗窃，更重要的是可能导致人身伤害。受害者不仅失去了贵重的夹克，还可能遭受惊吓和心理创伤。因此，专家建议拥有 Canada Goose 外套的人要保持警惕，注意周围环境。Canada Goose 外套是一种非常受欢迎的时尚品牌，尤其受到青少年的喜爱。这主要得益于社交媒体的推动，许多粉丝在 TikTok 上分享他们最新购买的 Canada Goose 商品。然而，这种流行也引起了一些问题。一些年轻小偷被社交媒体上的 Canada Goose 夹克的炫耀和渴望所驱使，进行了盗窃行为。此外，社交媒体还提供了一个平台，让人们可以买卖被盗的夹克，并交换抢劫地点的情报。因此，专家警告说，虽然这些抢劫可能是因为金钱和社交媒体上的认可，但最重要的是要确保个人安全，避免遭受伤害。Canada Goose 外套的高价值也是引起抢劫的一个因素。这些外套价格昂贵，很容易转售，
因此成为了像毒品或其他奢侈品一样有价值的商品。专家表示，这些抢劫往往是有计划的，抢劫团伙会事先了解哪里有身上穿着贵重的名牌服装的人，并选择合适的时机进行抢劫。这些抢劫不仅发生在街头，还包括抢劫商店。因此，专家呼吁拥有 Canada Goose 外套的人要小心，注意周围环境，并确保个人安全。总之，近期在英国发生的多起 Canada Goose 外套被抢的事件引起了广泛关注。这些事件显示出一种令人不安的趋势，即一些人将 Canada Goose 外套作为攻击目标。这些抢劫很可能是有计划的，由团伙精心策划，目的是获取利润和社交媒体上的认可。专家警告说，这些抢劫不仅仅是对衣物的盗窃，更重要的是可能导致人身伤害。因此，专家建议拥有 Canada Goose 外套的人要保持警惕，注意周围环境。此外，社交媒体的影响也是这种抢劫现象的一个因素，因此人们应该谨慎使用社交媒体，并避免炫耀贵重物品。最重要的是，要确保个人安全，避免遭受伤害。爽勾！风景区开月薪2万6征孙悟空工作内容被观光客喂食。自由时报。中国河北邯郸的太行五指山风景区最近发布了一则招聘启事，招募扮演知名小说《西游记》中的主角孙悟空的演员。这些演员的工作主要是待在一个洞口，让观光客不断喂食，月薪为6000元人民币。这则消息引发了中国网友的热议，有人羡慕这份有钱拿还有东西吃的爽工，还有人调侃说吃胖后可以改扮猪八戒。太行五指山风景区证实了这则招聘启事，并表示他们还在继续招聘。他们对演员的要求是喜欢孙悟空，会模仿他的动作和声音，个性开朗并有亲和力。2名孙悟空扮演者透露，因为每天吃太多游客投喂的食物，他们已经胖了10多公斤。这则招聘启事引起了网友们的热烈讨论，有人称这份工作好，有人担心做久了会影响健康。最老老母鸡离世，高龄21岁又238天。自由时报。密西根州一只名叫花生的宠物母鸡被认证为全世界最老的母鸡，享年21岁238天。饲主马西通过部落格宣布花生在睡梦中安详离世。马西表示，他从蛋里孵出花生，并与它建立了深厚的情感联系。尽管知道母鸡的寿命通常只有5到10年，但马西仍然感到心碎不已。专家猜测，花生之所以能活得这么久，是因为马西多年来的细心照料和满满的爱与关怀。中国人在泰国浮潜溺亡，出世地为最好潜水点之一。社交媒体。1月5日，一名31岁的中国游客在泰国斯米兰群岛国家公园海域溺水身亡。据了解，事发前该游客随旅行团前往泰国旅游，并在斯米兰岛浮潜时不幸溺水。斯米兰群岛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好的潜水地之一，吸引了众多游客。为了保护环境，该国家公园每年会在季风季节封岛。沈阳签名搓澡大姨支援哈尔滨，顾客多1倍。社交媒体。近日，哈尔滨的洗浴中心成为热点，吸引了众多游客。这些洗浴中心提供了豪华舒适的环境、多种服务场景和高性价比，吸引了许多游客入住。为了方便游客，洗浴中心还提供行李寄存服务，让游客可以在白天游玩景区后回到洗浴中心放松身心。洗浴中心的负责人表示，哈尔滨本地的搓澡工人员充足，不存在借用他地工人的情况。这一新闻在网络上引发了很多讨论。广告图案现日本军旗，系传统元素组合装饰，已撤除。社交媒体。然而，有一些网友指出，在其中一幅广告画面中出现了类似于日本军旗的图案。南宁轨道交通集团解释称，这个图案实际上是一个寓意吉祥的红色图案，而非日本军旗。他们表示，由于设计元素较多，可能会出现误解。南宁轨道交通集团也表示，他们非常重视网友的意见和建议，将会对广告画面进行修改和调整，以确保没有任何可能引起误解的图案出现。这起事件再次引发了人们对于广告设计和审查的关注。不少网友认为，应该加强对广告设计的审查和监管，以避免类似误解的情况发生。
同时，也有人表示，这种误解可能是因为对历史和国际象征的了解不够，希望大家能够更加理性的对待类似问题。马航 NH370 消失近10年，新研究可在几天内找到。社交媒体，马航 NH370 失踪案至今已经接近10年，仍然是一个未解之谜。最新的航空专家研究结果表明，可能的新搜索区域位于印度洋。如果重新展开搜寻行动，可能只需要几天的时间就能找到残骸。专家们认为，在失踪前 ，NH370 由经验丰富的飞行员驾驶，采用柔性控制的方式进行迫降，以减少碎片产生。他们还提供了进一步的证据，包括关闭了飞机的应答机和不可能是自动驾驶的 U 型转弯。此外，马航 NH370 的突然转向发生在一个无人区，劫机者在此区域可以为所欲为。尽管过去几年进行了大规模的搜索，但机上239人仍然下落不明。这个新的搜索区域可能有助于解开这个谜团。2000万粉丝网红小娜娜团队2成员约架，1人身亡。社交媒体，据报道，网红小娜娜的团队在直播中证实了刘野去世的消息。小娜娜表示，刘野和大拓之间发生了一起冲突，结果导致刘野去世。团队成员也表示，事情已经立案，2个人的冲动行为需要承担责任。小娜娜表示将停播3天。刘野是一个在短视频平台上拥有27万粉丝的网红，而小娜娜和大拓也拥有数百万的粉丝。据了解，小娜娜团队在吉林通化梅河口市注册了一家文化传媒公司。目前，警方已经介入调查此案。又有老师轻生，广东湛江一中学老师坠楼。社交媒体，根据网传视频显示，一名身着蓝色上衣的男子在地上躺着，一名女子上前查看情况。据视频发布者称，该男子是松竹镇中学的一名老师。记者于1月8日联系了松竹镇政府，并询问是否有老师坠楼的情况。工作人员表示，事发学校为雷州市松竹中学，事件发生后，镇政府已介入处理，但具体情况不能透露。雷州市公安局松竹派出所的工作人员告诉记者，老师坠楼事件是真实存在的，已立案，属于刑事案件，但具体情况不能透露。美饶舌歌手绑架孕妇，囚禁车库当性奴长达5年。社交媒体，在美国德州，一名52岁男子被控将一名孕妇囚禁在家中长达5年。受害女子表示，她在4、5年前怀孕，当时遇到了一名饶舌歌手，他假借提供帮助之名，成功引诱她上车，结果却将她下药并关在车库中。受害女子还指控，她被迫多次吸毒，导致身体受控无法离开。她最终透过偷偷向警察报案，成功获救。这名嫌疑人是一名饶舌歌手，以一名 rapper 在 YouTube 上传自己的音乐作品。目前他被关押在监狱中，保释金为10万美元。圣诞节老公送彩券当礼物，女赢6000万带回家。社交媒体总结，华盛顿特区一名女子通过丈夫送的威力球彩券赢得了$200万元，约台币6193万元的大奖。这笔奖金将帮助她还清孩子的学贷，并计划与丈夫去加勒比海度假。这是华盛顿特区2023年威力球乐透所开出的最高额奖金。常旅行有益身心健康。社交媒体，旅行对于人们来说具有许多好处。首先，旅行可以帮助人们减压和放松心情，暂时忘记日常生活的压力。其次，旅行可以帮助人们开阔眼界，领略不同文化和风土人情，重新思考人生。此外，旅行也可以给人们留下美好的回忆，与爱人、家人一起旅行能够加强亲密关系。最后，旅行还可以增强人们的创造力，激发新的灵感和想象力。现在越来越多的人选择将父母带上旅行。对于退休的父母来说，旅行可以激发他们对生活的热情，改善身心健康。如果同行的长者年纪较大，健康状况一般，可以选择跟团旅行，这样可以由导游、领队等人来照顾老人，让旅行更加省心和安全。带父母一起旅行，可以创造珍贵的回忆，让旅途充满美好。旅行对于癌症病人来说也有积极的影响。如果病人的身体和精神状态良好，并且能做好充分准备，
旅行可以帮助他们放松心情，对康复和治疗有积极的影响。然而，刚做完手术不满3个月或者刚做完放化疗的患者不适合旅行，因为身体虚弱，免疫力低下，容易受感染。建议病人在旅行前先与医生讨论旅行计划。日本、香港、越南和韩国是4个最热门的旅游国家。日本以其丰富的美食和美丽的樱花季节吸引着游客。香港有海洋公园、迪士尼乐园等著名景点，还有各种美味的中式点心和港式奶茶。越南拥有浓厚的历史文化背景和独特的越南菜，吸引着越来越多的旅客。韩国有许多热门景点，如首尔的 Sky 观景台和釜山的乐天世界 Adventure。这些国家都有独特的风景和文化，值得一游。总之，旅行对于人们来说具有很多好处，包括减压放松、开阔眼界、留下美好回忆和增强创造力。带父母一起旅行可以加强亲密关系，对于癌症病人来说也有正面的影响。选择一个热门旅游国家，享受不同的风景和美食，让旅行成为人生中宝贵的回忆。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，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、观点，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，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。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谢谢。